的，我又来了，我来干嘛呢？大家看出来，我现在就是刚洗完澡这样子，然后我觉得非常好笑的事情就是说，我昨天去逛屈臣氏，然后就发现了这个。不是业配啦，这是什么斑斌吧粉刺。我对于斑斌其实有点模糊，因为我小时候看过我妈去斑斌，就是有人会拿线这样子，就是把脸上的粉刺给弄掉，然后让皮肤更光滑。OK， 废话不多说，马上来 try it。哎呀 ，OK， 可以啊。那怎么使用啊？反正就是把脸用湿啦，然后就这样子贴上去。OK， 我懂。来，啊，我怎么了？啊，我怎么了呢 ？OK， 我好丑。然后你贴上去，贴完之后沾了水之后就是这样子。我发现它粘性很强，而且很怕我胡子会痛。然后它刚刚又有点不好撕，我刚刚旁边有点生气。那贴上去之后呢？我们就是要等10到15分钟哈。那这10到15分钟我们要干嘛呢？唱一首歌。飘向北方。远我家乡，高耸古老的城墙，挡不住忧伤。跳舞。Oh yeah, oh yeah, oh yeah, oh yeah, come on, 发呆。OK， 15分钟就这样子过了。我觉得好干哦，而且我有胡子，我怕撕下来会很痛哎，我就直接撕了。哎呀，粘到头发，哦，干，这个好痛哦，哦。算了，我这样撕好了。哦，好黏哦！哦，干，这是什么？这发际线吗？黏到这里耶！哦，等一下，我好多头发被扯下来哦！不行了，我好像坏人哦！你们这些人，我要诅咒你！好像在演夺魂剧哦，看到流眼泪。不要买这个，鼻孔真的好痛哦！我好想要请消防队的来救我。啊，我真有胡子。因为有胡子。好像有人这样一大把那种扯你阴毛的感觉哦。我们有天生丽质，我真的觉得很多人真的是为了爱美很勇敢。这上面很多脸上的汗毛哎，然后粉刺也有，然后还有我很多的头发，怎么样？想要我秃头是不是？有没有看到？哎，大堆，还有我的汗毛，还有我的粉刺，还有我的头发。好啊，先这样啦，我是真便宜呀。OK， 我没有要攻击这个产品的意思，但就是一种开箱文报，大家有机会可以试试看啦。Everybody， 拜拜。